好，我们这个黄豆呢，把它洗干净了，洗干净了之后呢，它里面还带水分，还潮湿啊，我们就放在锅里把它炒熟、炒热。炒的过程呢，一方面把它炒熟啊，另一方面通过这个加热，让里面它的这个水分全都蒸发掉啊，比较干燥。干燥了之后储存时间就可以比较长，不会坏，放个几年都不会坏啊。水分比较多，刚开始水分比较多，这个火头可以开大一点，要不断的去翻啊，不翻的话它就会焦掉了，所以要不断的要翻，翻来翻去，或者你怕它焦的话，把这个火头开小一点，否则它就会焦掉，要不断的去翻啊炒，否则就会焦掉。哦，所以这个刚前面火开的太大，已经有点焦了，所以，但是它水分还没有蒸发，所以这个只能开小一点的火，开小一点的火，慢慢的让它这个水分蒸发。好，就这样一直炒，一直炒啊。炒到它这个水分完全蒸发啊，我炒到它这个炒熟了为止。好，我们继续炒啊。为什么要炒这个黄豆呢？啊，这个2020年过去了，2020年不太平啊，这个新冠病毒啊，什么克罗地亚地震啊，各种意想不到的情况都发生。啊，那么未来，会不会发生什么意想不到的情况？谁也不知道啊。那么我们可以啊，我们讲讲这个抗衰老，讲这个超级长寿啊。你想要长寿、超级长寿，就要面对各种各样的问题啊。健康、食物啊、水，这都是啊，要面对各种，预先对各种可能会发生的意外状况，都要提前做好应对啊，比如啊什么，比如啊，万一发生地震啦，万一发生什么啊灾难啊，万一什么新冠这个病毒有可能又突然的又起来了，又厉害了，很多都料不到，我们只有充分做准备，除此以外没有别的办法啊。那么我们为什么选择黄豆呢？啊，黄豆，第一个它这个营养丰富，含有各种蛋白质啊。第二个，把它炒熟了之后啊，黄豆它本来就不容易变质，炒熟了之后水分减少了，它就更加不容易变质啊。把它密封在一个干燥的容器里面啊，再放一些抗氧化剂。那你这个黄豆密封了之后，啊，可以放个3年5年都不会坏啊，3、5年之后拿出来照样可以吃，啊，所以可以帮助你应对各种意外状况，各种啊天灾人祸想不到的情况，啊，有一句老话，中国人有一句老话叫，啊，手里有粮，心里不慌，对吧？啊，所以我们很多人啊，年轻人40、50岁、30、40岁的20、30岁的，从来都没有经历过这个饥荒的年代啊！我们那个上一代的人经历过这个自然灾害，经历过这个饥荒啊，知道饿肚子是什么感觉。现代的人没感觉啊，没感觉不等于这种事情不会发生啊！所以我们要提前应对，做好准备。好，就算没有发生，你也只是浪费了
这么一点黄豆啊，三五年之后这个小黄豆坏掉了，你重新再炒一锅就是了啊，它可以放三五年了，所以平均下来这个还是很划算的啊。好，当然了，你要准备其他的东西也可以，黄豆是一个比较简单的，炒一炒，找一个容器啊，我以前买的那个蛋白粉的那个罐子，然后用保鲜膜一封，把它密封起来啊，放了几年都不会坏的。好啊，那么有人问了，为什么放黄豆的这个罐子里面还要放白糖呢？啊，这是我个人的选择啊。啊，白糖第一个，白糖代表着能量啊，里面都是能量啊，碳水化合物啊，葡萄糖啊。然后呢，第二个，白糖它不容易变质，白糖放好多年它都不会坏的啊。因为有白糖，它的甜度很高，细菌很难在这个白糖上面去繁殖的，所以我们选择白糖。然后这个黄豆当中它有空隙嘛，正好这个白糖啊在这个黄豆的空隙里面啊。当然了，除了白糖之外，也有很多其他的很好的能量载体，比如像椰子油啊，像这个椰子油啊，像这样的椰子油，一大桶椰子油里面的能量是这个碳水化合物的好几倍啊，脂肪的它这个能量密度更高，而且呢椰子油冬天呢会冻住啊，放的时间长一般也不会坏啊，然后你也可以轮流着把那些时间长的先吃掉啊，家里放个两桶椰子油啊，心里就不用慌了啊，各种意外都可以应对啊。对于一个想要活到90岁、100岁、120岁、150岁、200岁的人来讲啊，你想要长寿、超级长寿，那你连那种20年一遇、30年一遇、50年一遇的这种灾害都不能应对，你怎么去活100岁、150岁啊？对不对？像有些啊灾害、天灾人祸啊，50年一遇、60年一遇，这种小灾小难都应付不了，你怎么去活100岁、120岁超级长寿，对不对？黄豆，这个黄豆炒好之后，把它放凉，摸一下啊，冷掉了啊，这个黄豆已经冷掉了，炒好之后冷掉了，冷掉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黄豆把它装到这个桶里面去，然后再把它密封。我们现在把这黄豆，把黄豆装到桶里去，然后我们每装一点黄豆呢，我们再往里面撒这个白砂糖啊，我去拿白砂糖啊，玉堂牌白砂糖，刚刚放了点黄豆还太少，再放点黄豆，好，再放点白砂糖，好，然后呢再把它晃一晃，好，这白砂糖可以到最后再放进去啊，嗯，好，再往里面放黄豆，好，所有的黄豆都放进去了，这个才半桶，三分之一桶还没放满啊，还没放满，我们把这个白砂糖，黄豆和黄豆当中呢，圆的它有缝隙，这个糖呢，白砂糖的很细，正好占领这个缝隙啊，这样可以在相同的体积里面可以储存的能量就比较多啊，白砂糖它主要就是这个能量啊，它的能量会比较多，就在这个黄豆和黄豆的缝隙当中，好，我们就把它晃一晃，一晃的话这个白砂糖全都沉下去了，都看不见了。
好，那我们再继续啊。这个黄豆差不多放满了之后呢，再在上面撒一点这个白糖。啊，白糖也放差不多了，把它晃一晃，让这个白糖均匀的跑下去。好，然后再拿个保鲜膜啊，拿个保鲜膜封在这个口子上。啊，等一下，还忘了一件事情啊，还要放一个东西，还要放一个脱氧剂。脱氧剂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大家在吃月饼的时候啊，每一个月饼里面都有一个脱氧剂，用来让这个月饼可以保质时期保质期比较长啊。我们这一大桶里面也要放几个脱氧剂，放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啊、七个、八个、九个、十个、十一个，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再把这个保鲜膜放在这个盖子口上。保鲜膜，因为保鲜膜它可以更加的密封，然后再用这个盖子套在保鲜膜上，再把它盖起来密封。好，这样的话这个里面这个黄豆就能放很长的时间啊，因为还有脱氧剂，而且我们还炒熟了，它里面这个水分都没有，没有水分而且还脱氧啊，黄豆本来就可以放很长时间，所以这样这一桶这个黄豆放个3年5年问题都不大啊。如果觉得时间长了，可以把拿出来看还能吃的就吃掉，过个2-3年不能吃的就扔掉，重新再换，再重新再做一桶就可以。